用笔错开铺生，梢头画出挺拔的精神。注意笋的高低有一定变化，表皮有些斑点，再顺序有一定的变化的点一下，排列不要太齐。这个墨呢要干一些，笔呢侧一些，再扫一下也可以。雨竹的枝叶呢可以从外边打破进来，穿插在画的时候，从外往里进的时候，注意这个枝条的线不要太板。一般的是从下往上起，再往下压，这样子这个枝的整体呢是有点起伏，然后弯下垂下。这个主枝和分枝有了，可以增加一些小变化，在分枝的梢上再增加小的，还是从梢开始往下压住笔来安排叶子。注意画叶子的时候用笔要沉稳，力度要加强。墨色要浓一些，重一些。注意侧面的叶子的变化，不要平行。这是梢头的部分，在画叶子的时候，可以从梢上再另外起它的叶子的上部，增加变化。下边还可以配合再画一组，注意还是借字，但是大小方向略有不同，还可以再加。这个地方画的时候要紧凑一些，也可以在后边补充。再增加上边梢上可以增加这种飞燕式。